仪表台安装过程：180度折叠设计，环绕360度角度旋转，按压张开手机夹子可加放4到7寸手机。横竖屏调节，支架可安装后视镜，加手机导航使用。车载导航抬头直视路面，支架可安装遮阳板。副驾位加手机追剧，堵车休息解闷神器。